今天是我重回阿曼湾的日子，为了让小七知道我当年漂流的生活有多艰苦，我想让他体验一下在海上漂流是怎么生成的。这里就是阿曼，就是当年船长被马蜂蛰的那个地方。刚刚看到好多马蜂在飞来飞去。当年我都是在那种马蜂围绕的环境下下海打鱼吃的。我准备培养一下小七游泳和钓鱼的技能。哎，就是让你感受一下海水是什么味道的。害怕也没用，你看你现在躺在水里了，就像躺在沙发上一样，是不是？不要哭哦，哭能解决问题吗？你现在自己跳的水，爸爸都没有帮你。哇，你躺在上面了，真的，就这样子一直放松，很棒。这个手放得很放松啊，跟那只手也要放松哦。你现在能飘在水上吗？在水里面的感觉就是这样的，小浪会推着你一上一下的放松，非常棒。就现在在3岁不到你就学会游泳啊，你这很厉害哦。小七很快就学会了游泳，脸上满满的成就感。接下来我又让他体验了钓鱼，那里的生态太好了，鱼都一群一群的，一会都钓起来。有几条鱼，小七？小七，我上鱼了！哇！啊，给你装盘，你就准备开吃了吗？这好大条！我其实对他们那边那个山庄蛮感兴趣的，想去看一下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，在这个穷山僻壤能够在这里世世辈辈的住家，而且关键是几百号人是一个家族。看他们当地的人没有 ？Yes, my friend. Oh, good. 男士哦，整个眼睛都是拿那个遮住的，一般女士才会遮，我不知道为什么男士也遮完了。这边呢是他们的新房子，那真的是与世隔绝的地方。在这样一个小山坳里面，什么都没有。很多的海胆，真的要非常非常的小心，慢慢走，千万别一脚踩到海胆上，今天就 game over 了。我们去看一下他们最原生化的岛到底是什么样的。我听到羊叫了 ，Kulan， 这个村庄的名字叫 Kulan， 这才是他们最原始的木船了。记得上一次在阿曼的这个岛屿登陆的时候，是被马蜂叮成狗的时候，时隔3年又回来了。很难想象啊，这样一个地方，最古老的木船，政府每2天送1次饮用水，当地的居民在以物换物的时代。这是他们的家，那边是石头屋，最早的石头屋。整个这个水域里面有5到6个村庄，而这些村庄呢，只有1个家族。这里是没有手机信号的，什么都没有。每天的生活就是日出日落，看着这个海湾，然后拿鱼去换自己生活所需的各种。所有的孩子每周星期3的时候，被统一政府的船送到他们的主要港口去读书。星期天的时候回到这里，能想象吗？这就是阿曼，真的还有这样的地方。羊在那里慢悠悠地走着，不打算过多的去打扰他们的生活，应该是慢慢离开的时间了。没电了。这是来自中国的神器，全球国货品牌电小2光户外电源2000 Pro， 打开一个板可能只需要2分钟的时间，非常的简单。这就是中国制造，在任何地方能够让你马上的满血复活。6组太阳能板充电，每一个太阳能板有200瓦的功率，最快的情况下2.5个小时就可以充满2度电。同时还有更多的一些拓展接口，包括 USB Type-C。可能又有人问了，如果没有太阳能的时候应该怎么办？很简单，你只需要接上4电，2个小时1顿饭的功夫就充满2度电了。其实这次出来，特别在使用了这么多的中国制造以后，我更有了很多的想法。在迪拜卖车也好，开旅行社也好，或者开运动俱乐部也好，我觉得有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点是要把中国的这些优质产品 Made in China 带出海外，让他们真正的被外国人所喜爱，这一点尤为重要。